从今天凌晨起，德州、滨州等9市先后出现雷雨或阵雨。由于今年以来降水偏少1半多，此次降雨一定程度缓解旱情，多地也抓住时机开展人工增雨作业。今天30到16时，德州、滨州、东营、淄博、潍坊、青岛、烟台、威海、临沂等地出现降雨。全省123个大型气象监测站中，中雨以上有8个，最大降雨点出现在蓬莱，达25毫米。山东省气候中心数据显示，今年以来，山东平均降水量50.9毫米，较常年同期偏少55%。5月份以来，平均降水量6.6毫米，较常年同期偏少86.2%。今天，青岛、烟台、潍坊、威海4市抓住有利天气形势，开展人工增雨作业32轮次，发射炮弹29发，火箭弹121枚。今天上午，山东继续发布海上大风警报，渤海、渤海海峡、黄海中北部阵风在8级左右。记者在烟台彭长客港看到，港区内风急浪涌，阵雨时下时歇。从6时开始，蓬莱到长岛航线全线停航，客船全部停靠码头。我们第一时间呢，对这个广播、这个公众平台，包括资讯台，及时通知旅客。我们这个也对这个所有在港的船舶，进行了这个缆绳的加固，这个大门的收起，做了这个防风准备了。本次降雨主要在山东中东部地区，眼下正是胶东地区红富士苹果的套袋期。记者在烟台市蓬莱区一处苹果培育基地看到，降雨缓解了旱情。从3月以后到5月前一直是旱。那么影响果实的果个的膨大。那么这场雨来了以后，那么果个的细胞，那么分裂了充足以后，为我们后期苹果的果个大做好了准备。这场雨给我们解决了很大的问题。针对今年以来的气候情况，农技专家叮嘱果农要根据树体的强弱和年龄，追加肥料、水分，保证果实生长的充分条件。所有的果农只要袋儿卖套了，应该不便于套上了以后。因为昨天有大风，及时检查果袋。再一个，因为这个现在到雷雨天气了，注意这个防止冰雹。山东省气象台预计，今天夜间到26号白天，全省天气多云转晴，4到5级北风将逐渐转成南风，阵风6到7级，气温将有所回升。